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时间过得飞快，现在已经立春了，也是可以明显的感觉到那个天气有一种倒春寒的感觉，走在路上都会被寒风吹得发抖，并且天气十分干燥，时不时就会咳嗽，有时候吃药也不怎么管用。这个时候除了能吃药控制以外，还可以通过食疗缓解咳嗽的症状。如果你冬天也是反复咳嗽睡不着，可以给大家推荐一道冰糖雪梨柠檬水。这一道汤的主要食材就是雪梨、柠檬还有苹果、罗汉果。虽然食材很简单，作用可一点都不简单，非常适合在干燥倒春寒的春天喝。一起跟着视频看看具体做法。首先准备一个苹果，苹果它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可以增强免疫力，因为苹果中含有丰富的抗氧化剂成分，比如维生素 C， 这些营养物质能够帮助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从而促进我们的免疫系统功能，增强身体的免疫力，帮助身体抵抗疾病。因此在日常生活中适量食用苹果，有助于提高身体免疫力，从而减少感冒、咳嗽、流感等疾病的发生，尤其是在感冒以及流感高发的秋冬季节。第二，促进消化健康。苹果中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等营养成分，这些物质能够促进肠道蠕动，帮助消化，预防便秘。同时，膳食纤维还能够吸附肠道中的有害物质，有助于肠道健康。此外，苹果中含有的果胶成分促进肠道内的有益细菌生长，帮助改善肠道菌群，不仅有助于消化道的健康，对防止便秘也有积极的效果。因此在气候多变的秋季里，适量食用苹果是有助于增强消化，促进身体健康。第三，促进心血管健康。苹果中含有丰富的多酚、果胶和多种抗氧化物质，这些营养成分有助于降低胆固醇，预防心血管疾病。此外，苹果还能够改善血管健康，促进血液循环，使心脏能够更加高效的工作，从而起到降低心脏病和中风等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苹果洗干净切成片，切好的苹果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着准备一个雪梨，雪梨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排毒养颜。雪梨富含的膳食纤维和一定量的果胶，雪梨是具有排毒养颜的功效，这也是雪梨比较重要的功效之一。通常人们可以分解体内的各种毒素，让它们在大便中排出体外。第二，清热止咳。由于雪梨是一种凉性水果，它具有丰富的葡萄糖和果汁，平常食用之后可以起到滋阴润肺的功效。另外，还可以对人体补充大量的水分，具有化痰止咳的重要作用。通常我们由于干咳或者内热所导致气管炎和肺炎的时候，可以适量的食用一些雪梨，帮助人们尽快的康复。第三，补充水分。雪梨最适合的食用季节是在炎热的夏天里，雪梨可以为我们身体提供丰富的水分，并能有效的清热解毒，可以预防夏天中暑的情况。第四，促进消化。雪梨可以有效的促进我们的消化功能，以达到增强食欲的效果。另外，雪梨还具有促进尿液的作用，不但能够补充身体所需的营养与水分。好的雪梨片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柠檬，柠檬的功效和作用，第一，可以增强免疫力。柠檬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具有抗菌的作用，能够增强身体免疫力，促进伤口愈合，有助于清除人体内的自由基，抑制
钙盐结晶，软化血管，预防血栓。第二，生津解暑。柠檬味道偏酸，可以生津解暑，对于暑热伤津、烦渴、食欲不振的人群，适当食用柠檬有比较好的缓解症状的作用。第三，预防肾结石。柠檬中含有大量的柠檬酸，能够抑制钙盐结晶，减少肾结石的形成。第四，促进消化。柠檬能够促进胃中蛋白分解酶的分泌，促进消化的作用。切好的柠檬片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2克罗汉果花。罗汉果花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清热解毒，预防感冒。罗汉果泡水喝，有一定的清热解毒功效，可以有效预防感冒、咳嗽等病毒性感染，尤其适合暑热高温季节的饮品。此外，在炎热的夏天，饮用罗汉果花泡水，还可以帮助我们消暑解渴，舒缓炎热。第二，降血压、降血脂。罗汉果花有缓解高血压、高血脂和心脑血管疾病的作用。罗汉果花含有丰富的黄酮类和类黄酮化合物，可以降低血脂和胆固醇水平，进而改善动脉硬化的症状，从而达到降低血压的效果。第三，消除疲劳，增强免疫力。罗汉果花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抗氧化成分，可以加速新陈代谢，使人体内的废物和毒素排出，让身体保持清爽饱满。同时，它含有一定的镇静作用，能够缓解精神焦虑。长期喝罗汉果花可以有助于恢复身体机能以及增强免疫力。罗汉果花放入水里洗干净，控水捞出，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锅里，加入适量的开水，煮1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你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想要口感更好一点，还可以加入冰糖或者红糖。时间到了之后，煮好了就把它盛入碗里，稍微晾凉就可以直接食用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